有没有？没吃粉条，来咱四咱五个人举手表决来。谁吃粉条？啊！爸呀，还我爸不爸那啥？出来都不好使了。好吃，搁点粉条，让胖娃做呀，能让他做吗？你那是没时候，你让他做嘛，他是连做带玩儿。浪饭了啊，该门口浪饭了啊，吃点粗粮对身体好。我看你要干啥，来你要干啥，你哎我刘小胖你想做啥？ UUDS 你妈搁那做完，你还要做呀？我要做 UUDS。 哎，别往那抄，那什么玩意儿我还没抄呢。妹妹，哎，就不让你。哎，那你给我切个白菜吧。行啊。妈妈好。干啥呀？来，你要切呢，我让你切一个。没有白菜了，去哪儿找白菜？那他还能切啥？给我细点切子。那啥儿子，你可别切了，你这切大宽的，我没法回去，别逗了。让我切细点的，谢谢妈妈。来呀！你快点，我拍蒜，你奶奶一会儿那啥了。那你就搁那边切吧，来，你别切着手啊。哎呀，你这是咋切呀、啊？刀不快吧？刀滑。哎呀妈！你说快来吧，你都不知道查点那什么了，查点白丝得了，快给妈吧。没有。啊，你就照你妈就这么切，完你就这么切啊？嗯，我妈，我不知道我妈咋切，我就啊，你就这么出了，这刀有点滑呀。嗯，你们刀滑，你别整了，这毛手上不能上墙了，妈，这毛手上快还会片儿，嗯呐，还会片儿呢。视频你会做饭，视频也是传是假的，这回怎么连白菜都不会切了？那会不会切跟你有毛关系啊？这个张哲宇，刚才我都不好意思说你，你好好的回家，回家孝敬孝敬你的父母，好好给老婆孩子还是怎么地呀？你老爹，你跟你。啊，还视频会做饭，是你这是假的，假的真的跟你有啥关系啊？不能看小孩那啥，他奶奶切的酸菜就这样精细，对。哎，拿刀姿势不错，是不是？你快不加点水，多加点。那个筷子，那你说妈拿母的就修了。哎，我把点菜了，这咋还有油？嗯呢，我来做。别，哎，别往那里，你要往那里。你要干啥？人家这个是不往那里搁的，儿子。给我瞎整的。你不是说再搁点宽粉？啥呀？爷，我说那鸭子。那你不早说，那再把鸭子里头搁点宽粉。好，再把我那锅盖给我整成地上。来，我来。有点像粉丝了。你问你妈抄啥样？我抄啥样啊？还得抄。你就别整给抄烫了。你得抄的，抄一下子，没熟。烫了，没熟。这跟外边的还有这个脸。这个是我把的，哎，来整。你看刚才你一下两个都粘住了。看，看呢？这是你整的？我自己下的。我来拿个凳子站。呀，拿起来烧锅。
吃不了，你别哭。你得搁勺子呀，你这么搁能行吗？这不就可以，那不那就是。人嘛，你说你这做个好人。切你手啊！真是别切我手！来，松手！烫不烫啊？你选的呢？那数学算了吗？数学我算。妈妈，我今天先写今天的。行。你来上我跟前来凑我啥来？别说，我是帮你俩晃呀。呀，我看这个这小挺好，这是昨天剩的，这也挺好。小饭多好啊，就是大锅。再找那个那啥，那老农村不都使这大锅做饭吗？不都使吗？回家都翻个户口本，往上倒倒三代四代，那不全都使个大锅做饭吗？没吃过吗？拿，往出拿吧。我等你呢。你等我拿呢，我拿你啥呢？不是，我等你说拿呢，我就往上端了。你再早的那农村办席不都吃了大锅吗？没吃过？没吃过。就没吃过肥猪肉，还没看着肥猪跑吗？是不是？对呀。哎呦我天哪！烫手，烫手妈，你慢慢。你使那跑。慢慢的。哎呀，别着急。我使这个。真是玩意，真是不懂人情，咋打的？我就刚才是留一点，他妈的不行，打。咋不行？吃不吃？不吃下来。不吃就出来。又急眼了呢。爸来不来的？不来啊。不来吗？给他倒来吧。你这血压高，你老圈了。那血压高，少来点。夏黑，你给量量血压呀？你不用给喝，我告诉你，单吃好，你给他还要吃啊？我告诉你，啊，少来点。老爷子手机还不离手了呢。这样这块有空啊。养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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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养盖上。我爸喝，身体不行，他能喝吗？你脑梗，人家大夫不让喝，还喝啥呀？谁这个媳妇真好，谁到了这个媳妇，你说这都多余引那个头。这媳妇头子呀，他长身子要喝。往家南头，上南头找。不是那啥，你妈是刀嘴豆腐心呐！真刀嘴豆腐心，完了就给家吃了再给他。爸，你说这菜是不是做砸了？汤是不是多了？